而且这个路是有点弯弯曲曲的，我是特喜欢。这个一条路上都没看到一辆车，专门是 drive through the forest， 两边都是 forest。看今天这云多漂亮啊！这个真的是美东来说是一个 perfect day。So quiet. We're zigzagging through the forest. 你想想，到秋天肯定也特别美。哇，这个地方好，正好还没车。空气里的味道真香哎，能闻到松树的香味儿了已经。从这个 forest 走过来，就可以走到这个一个沙丘的顶头了。这还有一棵刚倒下来的树，你看，等于这个头上这两边都是湖水。走，我去看一看。你看，这个是顶头，这边也是水，这就基本上已经到头了。你看，远处的 forest。我们走到这个开阔的地方看一下，谁还在这儿安了一个小椅子，可以望。啊，这水非常的非常的清。It's beautiful. 这个是淡水湖，因为这里都已经是内陆了。现在这个眼前的景色就是我坐在这里休息的景色。So peaceful and beautiful.